行，你这样，你这样给给放在，你再放一点，不好意思。好了，那鸡肉吧，今天送来了。说大声点，要不我不带劲。哎，爸爸，这个上面一斤跑不动，现在你们饿了吗？饿了，那个鱼你现在送一点，送送。你不管。哎，像他这个可以点动一下子对吧？点动可以，就是说白了，你稍微长度稍微调一调，往上调一点点也可以。因为为什么他有的你看，他有的是在里面，他有的就是竖出来的。竖出来一点，因为他是刚才是提的，现在是他是竖着的，就是长度不同嘛。喏，现在他是竖着在反，现在是一第二反。这个很松的，你这个不到，对呀，手脚快了，这个这个就是。